乘客一个接着一个通过空桥，提着行李快步走过。但你发现了吗？这段空桥根本没有连接飞机，另一端是腾空的，怎么会有乘客一直经过？引发议论，甚至有人说飞机闹鬼，让人看了心里毛毛的。流传说是普吉岛机场一没有连接飞机的廊桥上，很多人在走。 相信是死于当年海啸的冤魂。这段影片外传地点是在泰国普吉岛机场拍的，不少看了影片的网友说，这些人影是之前海啸的罹难者，不断疯传，讲得绘声绘影，直到拍摄者出面澄清，这地点不是泰国，而且人影也不是灵异现象。飞机停好对接廊桥后，他发现廊桥情况被反射在前方一个关了灯的廊桥上，于是拍下视频发到社交媒体，且拍摄地点不在泰国。 原来拍下影片的人就是隔壁停机坪的机长，他后来也澄清，影片不是造假，也不是卡到音，人影其实是他机上的乘客，下机时人影反射到一旁空桥的玻璃上，只是天色实在太黑，才会出现像灵异事件的奇妙视觉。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